我们今天要上的这个部分啊，我觉得是整个学期数学第二难的部分，这是第二难的部分了。最难的部分大概要到大概还要五六节课之后这样子啦。这个模型大概是第二难的。好，所以说今天大家如果有一些地方看不懂哦，这个就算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我要讲的东西是什么。我今天要讲的东西就是我们想要面对的最后一种资料，这一种资料是存活分析的资料。什么是存活分析呢？就是我们这一笔 data， 大家看我们这一笔 data 前面是不是有一个 time 跟 death， 这个就是642天之后他活着，3天之后他活着，4天之后他活着，816天之后他活着。好，我们的 data 是长成这个样子，有些人是死的哦，有些人是死的，过了30天之后死的。好，那我们先直接用套件做，我们先直接用套件做，因为这个东西就是直接讲数学大家会受不了，我们先用套件做看看。我们用套件的话，我们用 survival 这个套件。survival 这个套件啊，就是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要怎么使用它哦。好，我们先把 death、time、gender， 然后跟 age 把它筛出来，然后筛出来之后，我们来做 coxph 这个函数。这个函数里面，这个蚯蚓的前面是那个，就是我要预测的 outcome 嘛，对不对？是 time 跟 death， 然后我要用所有的东西去预测，我预测出来的 model 长成这个样子 ，summary 照长成这个样子。他告诉我说 ，gender 是 male 的话，它有个系数嘛，对不对 ？age 也有个系数，这样可以吧？好，所以显然啊，就是 death 就是死亡的关联性是 male 跟 age 透过这样的系数去结合起来的，对不对？好，我现在还没有告诉你这个东西要怎么组合哦，我先不要管这件事情，好不好？我现在只告诉你说，现在至少你看到了这个东西嘛，对不对？你看到了这个东西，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方程式。好，这方程式长成这个样子。实际上我们现在的预测式是长成这个样子，左边我们先不看，右边够简单吧？右边是不是跟我们之前长的那个样子非常的像？有个地方不一样而已，它没有贝塔零，没有截距。至于为什么没有截距，等一下听完你就会知道。好，但是它的右边是不难的，对不对？好，那所以以刚刚的例子来讲，它的系数是 0.05 乘以 male， 再加上 0.04 乘以 age， 所以这个人如果是男生，或者是年纪越大，他的死亡率是不是越高？可以了解吧？因为左边我说左边是 time 跟 death 嘛，对不对？虽然现在左边这个东西我们看不懂，但是这样的一个式子是不是暗示着我们这件事情？好，大家可以接受这件事吧？好，大家可以接受这件事之后啊，我们来看一下左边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首先，左边这个东西，我们先看一下这边是不是有个 H0T 代表是什么呢？代表是 X1 等于0，同时 X2 等于0的时候，在第 T 个时间点的 hazard。hazard 是什么呢？这个 hazard 是一个很，就是我们重新定义的东西哦。hazard 的就是风险值，这个人的风险值，就是 x 等于一和 x 等于 x1 等于一和 x2 等于 x1 等于零跟 x2 等于零，它的风险值，这样可以了解我的意思吧？啊，这个风险值是什么？我们先不要管它，好不好？就是我们等一下就教大家怎么算。那你只要知道这个数字越大，就代表它 risk 越大。这个 hazard 就是这个危害嘛，对不对？风险嘛，对不对？所以这个 turn 应该你可以了解，它数字越大，就代表它越危险。它的值域是介于，值域是介于这个0到无限大。注意了，它的值域是介于0到无限大哦，这样可以吧？好，接着这个 HIT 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它的意思是，这个
某一个人，就是在一个某一个人他有 X1 跟 X2 的条件之下，他的 Hazard 是多少。好，这两个 Hazard 相除，然后取 log 等于这个东西，等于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就是我的。那这个东西是不是就是，就是我的这个log 我的 hazard 的取 log 减掉 baseline 的 hazard 取 log 等于这个值？你这个 log 可以取开嘛？可以把它变成 log ht hi 减掉 log h 0，这样可以接受吧？好，这个式子你这样大概了解以后，你就可以接你就是你大概这样子了解以后，就已经有可以有个初步的了解了。可是还有一件事情你要注意一件事情，这个 THT 是什么意思？为什么这边还有个东西叫 T？ 这个 T 的意思啊，是说这个人他在第 T 个时间点的 hazard。可是第 T 个时间点，我换个讲法，就是有第一个时间点，也有第二个时间点，也有第三个时间点。我们换成白话文来讲，就是第一天的 hazard， 第二天的 hazard， 第三天的 hazard。所以每一天的 hazard。这个 H0T 代表是它包含了 T 等于1的 Hazard， 包含了 T 等于2的 Hazard， 包含 T 等于3的 Hazard， 所以是每一个时间点的 Hazard 都有哦。这样有听懂我的意思吗？这个 H0T 是一个向量，不是一个数值，是一串向量，是一个向量，这样可以接受吧？好，那所以同理上面这个也是一个向量，对吧？向量可以直接相除吗？乍看之下是不行的，所以你必须要怎么样才可以让它相除？那上面的那个就是我现在下面是 123， 上面是 24, 246， 这样我是不是每一个数字除起来都是 2？ 所以它必须 我要告诉你这个式子暗示的一件事情，就是它的每一个时间点的 hazard 在 H0这样的固定的状况之下，如果你想要改变你的 condition， 就是你的 x1 跟 x2 改变你的 condition， 它在每一个时间点的 hazard 的相除 ，hazard 相除就叫 hazard ratio， 都是相等的哦。这样听懂我的意思吗？就是我现在发现你们眼神露着疑惑，我现在来画着黑板好了。就是假设 h0 t。等于啊，这个是一二三五七，好，这是一串向量，这是 t 等于一 ，t 等于二，以此类推，这样可以吧？所以我今天 h y t 它一定等于某一个东西乘上一二三。这个东西一定要可以拆出来，这样懂我意思吧？就是那你这样子乘进去的话，是不是每一个它都是等比例的？这样懂我意思吧？所以这个式子暗示了这件事哦。所以我今天我在用的这个 model， 你要听懂我这个 model 有一个先决假设哦，就是认为每一个时间点它会有一个 hazard， 然后我现在如果这个人是一个男生五十岁，那他的 hazard 比起这个他在任何一个时间点的 hazard 都是女生零岁的某一个固定的倍数，这样听得懂我的意思吧？所以这个 model 叫做 Cox 比例风险模型，英文叫 Cox proportional hazard model。 好，那你现在已经知道这个系数，这个最后每个是不是有一个问号，那个问号叫什么？那个问号的名字应该叫 hazard ratio， 对不对？因为是两个 hazard 相除，两个东西相除，你可以叫 ratio， 这个没有问题嘛，对不对？它叫 hazard ratio。所以说，你是不是可以抽出男生比女生，男生比女生的 hazard ratio， 就是它的系数？那你可以把它这边想带一嘛，然后这边带零，这样可以接受吧？它的系数啊，因为你要把 log 移到右边去啊，这样才是它的 hazard ratio 嘛，对不对？所以是 exponential 0.051893 等于 1.503, 这个是男生相较于女生的 hazard ratio， 是这个数字。
反之每提升一岁哈 ratio 是 1.04 倍，这样懂我意思吗？所以我再讲一下这个 1.04 代表什么意思，代表是年龄上升一岁哈 a 就上升几倍，每一个时间点的哈 a 就上升几倍，这样可以接受吗？但是我现在还没跟你讲哈 a 是什么东西，对不对？我现在还没跟你讲哈 a 是什么东西，我刚刚只有告诉你哈 a 是一个零到无限大之间的数字，越大就代表它越容易死，这样可以接受吧？好，我现在要告诉你讲哈 a 是什么东西了。哈扎是危害嘛，是风险值嘛，对不对？所以哈扎越高就代表死亡率越高，对吧？可以接受吗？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跟死亡率，死亡率是一个介于0到1之间的数啊，死亡率是介于0到1之间的数，可以接受吧？那哈扎是一个无限大0到无限大之间的数，我要怎么把它转成0到1之间呢？我们又遇到了那个我们好几每一节课好像都在讲这件事情，怎么转呢？我们来看这边已经给你答案了，你先加一个负号，加个负号，那它就是负无限大到零之间，对吧？可以接受吗？然后你在 exponential 负无限大到零之间的数值 exponential 之后一定是零到一之间，对吗？可以接受吧？所以这个东西是零到一之间，这样可以吧？好，可是如果哈扎非常非常大，是不是一的负很大？假如说负100次方，它是不是零？所以这是这个东西是存活率，这东西不是死亡率哦，这东西存活率，因为哈扎很大的时候这是零，哈扎很小的时候它就很接近零嘛，那它就是一，所以这个东西是存活率。哈扎跟存活率之间的关系是这样子的一个关系，这样可以接受吗？好，我跟你们讲一件事情哦，你们如果不喜欢他这种定义方法，你们也可以用自己的定义方法，那只是他就会换一个名字了，就来说他可能叫林钦 model， 这样懂我意思吧？反正等一下我们现在这些定义都是人定上去的哦，我再跟你们强调的是 prediction function 都是人定的，没有人规定一定要长这个样子，只是说等一下我把这些定义讲清楚了以后，等一下我要解微分的时候，我就要从这些继续解下去，这样懂我意思吗？好，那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哦，如果你用这个函数叫 BASHAZ 就 HAZA 简称嘛，你可以得到刚刚的 H0T，那 H0T 因为它每个时间点都有一个 hazard ratio， 对吧？所以说我这样我必须透过这个 function 我去得到第一个时间点是 0.0002， 就是 T 等于 0.0002 的时候，它的不是第一个时间点就 T 等于1的时候，它的 hazard 是 0.0002， 第二个时间点是这个，第三个时间点是这个，这是它算出来的结果，怎么算我等一下再讲好不好？但是这个你看得懂了吧？所以我今天如果我有一个人是，如果我今天有一个人是这个就是那个 gender 等于 male， age 等于60，那我要怎么来计算他的存活率呢？他的存活率，他的总 hazard ratio 是 0.005 乘1再加上 0.04 乘60再 exponential 12，这可以接受吧？这个12意思是什么？这个人相较于这个人他的 hazard ratio 是 12.94 倍，可以接受吧？那他在第 T 等于1的时间的累积存活率是多少呢？就是这个数字乘上这个数字，然后就变成这个了嘛，对不对？加负号 exponential， 所以变成 0.996， 所以他第一个时间点的累积存活率是 99.6%，所以累积死亡率就是千分之四，可以接受啊，以此类推。好，到目前为止你对这个方程式 Cox Proportional Hazard Model 的方程式就是这一组加上这一组，这样可以接受啊，你应该对它有一些基本的了解了，虽然你还不知道是怎么算出来的，等一下我就要教大家怎么算出来。好，那接着你可以用
你可以再用别的函数把这样的一个风险值把它画出来。这个是说，这个红线、蓝线是指 female 60岁是蓝线 ，male 80岁是红线，他们不同时间点的存活率的曲线，这样可以接受吧？这张图不是那么重要了，我只是想画给你们看而已。好，你看了这张图，你会注意到等比例假设这一个 assumption， 这个合理吗？因为每一个时间点的这个 hazard 都是 baseline hazard 乘上固定的值嘛，所以它的每一个时间点它要下来，你看它只要一往下就是大家一起往下，这样可以理解我的意思吗？好，好，你理解了以后，我们来想一件事情，就是我怎么去评估这个 model 它预测死亡率预测的准不准？这件事情。我们上节课我们是用 ROC 客服对吧？二元类别变相我们用的是 ROC 客服。我上节课的最后教大家 ROC 客服是怎么画出来的，然后一就代表是百分之百准嘛，零点五就是代表不准对吧？好，这节课我要教你们如何去计算 survival model 的准确度。我们需要用的东西叫 C-index。C-index 怎么算呢？你可以用这个函数去计算它，好，然后你算出来是 0.67， 这个数字越大代表 model 越准。好，那我跟大家讲一件事情，我就不教大家怎么样去计算这个 C-index 了，不然这节课上不完。但是我现在你只要知道一件事，这个数字越大就代表越准，然后 baseline 也是 0.5， 它跟 Ariane 的curve很一样，它是一个 AUC 的扩展。AUC 就是上次我们教的 ROC 客服那个曲线下的面积，这样懂我的意思吗？好，好，练习一非常简单啊，就是我都还没教你们怎么计算哦，可是这是你们一定要会的东西，就是请你们试着用 age 跟 rate 来同时预测 time 跟 death， 然后给我一个方程式，告诉我在这个t 等于365 t 等于730跟 t 等于1825的死亡的几率，看你有没有办法写得出来。好，我给大家10分钟的时间试一下，大家如果可以算得出来，就是 model 跑出来以后，如果不会写方程式可以看后面那一页的答案。好，我们给大家时间练习。好，这题其实相当的就是简单，你只要会使用 Cox PH 这个函数，这样就没有问题了。那刚刚前面已经有 demo 过了，所以你其实只把 gender 改成 rate， 你就解决你的问题了。好，可是我跟大家讲，就是哦，等一下，我前面忘记复制了，这里。好，那。你只要做出这件事情，你就可以得到 0.03 跟 0.01 这两个数字了嘛，对不对？所以你的方程式是不是就可以写成这个样子 ？Risk score 等于 0.037 乘以 age 加上 0.014 乘以 rate， 这样可以接受吧？好，那我们要怎么样去预测呢？我们的预测需要用到 predict 这个函数。你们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虽然我没有教 predict 这个函数，可是几乎所有我们用的所有，我们之前教所有东西，是不是你就直接 predict， 然后后面摆 model， 然后再把你的资料丢进去，它就可以 predict 了。在 R 里面要建预测，用机器学习模型去预测，就是这么简单的事情。这样懂我意思吗？那预测出来的结果，预测出来的结果可以叫做这个 score。这边是不是出现一个 score 这个东西，这样可以接受吗？好，我们现在来预测到底在第365个时间，就在一年的时候，两年跟五年的时候，这个 risk score 它的准确度到底如何。我们来看一下要怎么预测哦。来，大家看一下哦，首先我在做的这件事情 current t等于365，然后来做什么事呢？我先把它复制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好，我现在先令我的 y， 因为
你要用 ROC curve 来画的话，你是不是必须要有死跟没死？但是我告诉你们，这里面总共有三种人哦。第一种人是你在365天之内确定他死了，这是第一种人。第二种人是他活超过365天，这是第二种人。第三种人是，他过了139天没死，这个人有活365天吗？不确定，不确定，懂我意思吗？这种人是不确定，不确定的，我们要把它变成 NA， 这样可以接受吧？不确定，我们要把它变成 NA。所以你先把有死的人先死亡的讯息变成 Y， 时间追踪时间超过365天的，不管他追踪超过365天之后才死，还是超过365天之后没死，他们都应该被改零，对不对？他们都应该被改没死嘛，对不对？接着，如果他没有死，并且他的追踪时间小于365天，那他被改成 NA， 他不能统计，不统计他。这样懂我意思吗？好，所以说前面这两个你就可以了解。那接着 ROC 客服就非常简单了。哦，还有 library， 好 ，library PROC。好，那接着你就可以画 ROC 客服啊，你可以得到个 best cut point， 然后你可以得到你的预测准确度多少。好，他告诉我说你的 sensitivity 是 0.65， 所以代表什么？一年之内有死的人当作是 case 组，你的敏感度你抓到了 65% 的人，那一年之内没有死的人你抓到了 83% 的人， area under curve 0.816。 好，这就是我们要的这个。那你可以用回圈把它全部一起画完。好，这个过程哦，就是你不见得要会啦，就是你不见得，就是你说程式这么复杂，你要不要一定要会？不见得，反正但你就会预测了，这样可以了解我意思哦。好，好，我们现在要来做一件，就是真正我们要好好了解、学习如何这个 Cox Proposal Hard Model 是如何做的。好，我这边先给大家，我首先这边有一些。这边有一些初体字，我先念一次给大家听。它是一个半母数统计方法。首先，你们知道什么叫母数统计？你们统计方法，你们听得懂对不对？那你们有听过母数统计方法吗？有吗？没有，申彤还没教到。好，我来跟你们讲母数统计方法是什么。你们现在学的 linear regression 就是这种母数统计方法。母数统计方法的特性是，我必须要先知道它的这个，我必须要有这个一个统计分布在里面。是，以线性回归来讲，它是什么统计分布在里面？常态分布。为什么？因为你求常态平方和嘛，对吧？你还记不记得常态平方和当初我们在求的时候，它完全等于最大概是估计法，然后把残差用常态分布去做的，对吧？我记得我在上最大概是估计法的时候，我有说明这一点吧？怎么了？你眼睛怎么那么的瞪得那么大？没有吗？没有印象？没有印象？哦，好，那我们现在过去看一下，很好，我最喜欢同学问这种问题了。你被同学纠正了？你也忘记了吗？好，我们来找一下。我们在最大概是估计法的时候，是不是有？是不是在这里？我有先说常态分布会长什么样子，然后它是用这个 DNORM 去算，对吧？然后接着我在求线性回归的时候，我是不是用最大概是估计法求线性回归？我是不是这里也用 DNORM？ 所以它是一种母数统计法，就是所谓的母数统计法，就是它是有一个假设分布的，它有参数要求的。他要求一个参数，就是常态分布的平均数，就是平均数跟标准差，就是要求的参数嘛。母数统计法意思就是这样。无母数有一种叫母数统计法，一种叫无母数统计。无母数统计法就是我没有任何已知分布，我要直接做，
你们这种东西哈，你们没有学过，实在是要我，因为你们真的没有学过五母数统计法，所以你们现在要我随便举一个例子出来，你们听不懂。那我们这边先跳过。那我要告诉你们，Cox model 是这两种的融合。它哪个地方要求参数嘞？哎，前面写这个方程式就是你要求的参数啊，这边就是母数的部分。那哪个部分是不需要求参数的嘞？哎，它是不是它是不是把每个时间点的 hazard 都列出来了？这个地方有满足某一个特定分布吗？没有哦，它每个时间点的死亡率都是可以是任意值哦。没有人规定一定要是一个什么分布哦，没有人规定这样子一路下来，它必须是一个什么叉叉分布这样子哦，这样懂我意思吧？好，所以它是半母数统计。好，所以我们再来讲一下，它的做法是先依据追踪时间将所有样本进行排序，等一下我会有图给大家看。并且在每个事件发生时，去计算该事件发生个体其风险几率，相较全体几率的比例。这句话定义你一定听不懂，等下我们慢慢来讲，好不好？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现在先给大家一个例子，这个例子最简单的，就是假设我们的 x 就总共就只有十个 sample，这十个 sample 分别是 x 等于十的这个人，就这个人可能是10岁。他是经过一天之后死了，这样可以接受吧？第二个人是5岁，经过一天之后死了，这样可以哈？7岁，经过2天之后没死。8岁，经过3天之后死了。好，注意，我跟刚刚的 data 不一样的地方是我有进行排序，从最左边到最右边，你有没有发现都是先第一天死了，接着看第二天。接下来看第三天，接下来再看第四天，第四天没死有死，接下来再看第五天，而且都是先没有死的，再有死的，先排没有死的，再排有死的。我做了一个排序，为什么嘞？好，我等一下，model 告诉我说，beta 1是0.224，对不对？等一下我要把这个数字求出来，我把这第一个人到第十个人画成这张图，这样够清楚了吧？第一个人他是红色线就代表他有死。蓝色线就代表他没有死，红色线代表的是他这个人活了一天死了，活了一天死了，活了2天没死，以此类推下去，这样可以接受吧？我这样可以把它排成这个样子，这样大家可以接受。好，大家可以接受之后，我们思考一下哦，这个你觉得啦？你觉得这个人的这你觉得？是你觉得 patient one 跟 patient three 谁比较容易死？一定是 patient one，可以接受吧？因为他在第一天的时候死了啊，他至少活了一天吧，可以接受哦。好，那我问一下，请问一下 patient four 跟 patient three 谁比较容易死？不知道，不确定，是吧？因为他们至少他们在 t 等于二的时候，两个都是活着的啊。所以不确定，这件事很重要哦。好，你如果同意这一点的话，那我们就要写方程式了。这个每一个人都可以根据 beta 1，现在 beta 1是未知数哦，注意 beta 1是未知数。每个人都可以根据他的 beta 1算出一个风险分数，对吧？这个风险分数根据我刚刚的定义是长这样子的，可是我现在先给他一个代号。这是每个人的风险分数，这样可以接受吧？这个数值是介于负无限大到正无限大之间，这也可以接受吗？可以吧？正无限大到负无限大之间，这个数值，这个数字越大就代表越容易死，因为这是根据我刚刚公式的定义啊。这个数字越大，它 ratio 就会越大嘛，对不对？这个数字就是取了 log 之后的它 ratio 了。这样可以接受啊？好，那你要注意一件事情哦。所以我希望第一个人比第三个人的风险分数来得更大，可以接受吧？
第四个人比第五个人风险分数来得更大，这也可以接受吧？第三个人风险分数必须比第一个人跟第二个人大，但是他有没有一定要比第四个人大或小？没有哦，没有一定哦，可以接受这件事吗？我第以第五个人来讲，第五个人的风险分数一定要比前四个的，哎，一二四来的更小，可是他不见得要比第三个来的大或小，也不见得要比下面的这些人，当然跟他比的话，他还是要比较小了，好不好？不见得要比第七个到第十个人来的大或小哦，没有一定哦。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些我们手上的 data 就会长这个样子嘛。那我们到底要求解的目标到底是什么呢？我们来看我们求解的目标哦。我们把它分成 event 1 2 3 4 5， 总共就发生了五次 event 嘛。你应该发现一件事情啊，没有发生 event 的那种人哦不重要。因为他数字要大要小也没有个 range 啊。就是我只知道他要比谁数字小，可是他我绝对不知道他上限可以到多少，这样东西下限要多小，这样我懂我的意思吗？但是对于这种有发生事件的人，他是有明确的排序的哦。所以只有发生 event 的事的时候是重要的时候，这样懂我的意思。好，我们来看一下 event 1发生 event 1的时这的。这个人就是第一个人死亡的时候可以带给我们哪些资讯，可以带给我们 Y patient 等于1，就是第一个人死了嘛，对不对？然后他必须要比3 4 5 6 7 8 9 10，这些人都是0，也就是在第一个时间点的时候，在 event 1发生的时候他是1，剩下的人都是0，可以接受吗？剩下这八个人都没有死嘛，可是他可不可以跟第二个人比？不行，第二个人跟他一起死了，所以不行。这样可能懂我意思。对第二个人来讲，他是一，剩下三四五六七八九十是零。第一个时间点，第二个时间点，第一个 event， 第二个 event， 这样可以接受啊。好，第三个 event 呢？第四个 patient 是一，但是五六七八九十都是零，这样可以接受，只能。下面是零哦，五六哎，五七八哦，不好意思，这边没有哎，五哦，第四个在这里，下面是不是全部都要零？这样可以接受吧？下面全部都要零。好，接着这个是一的时候，这几个要是零，好，以此类推下去。好，有看懂我的这边的表述方式吗？我在跟你讲的意思是，我们现在的。哪些是有资讯的 information 是 event 1 2 3 4 5是有资讯的，我们要优化我们要求解的地方，它的 y 就等于在这个时候 patient 1是1，剩下是0。好，那你还记不记得这个数字是介于负无限大到正无限大之间，可以接受吧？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方程式哦，这个东西是不是非常像 softmax 那个函数，我上节课教 softmax，先 exponential， 先把你的这个风险分数 exponential 以后，它是不是介于0到无限大之间？然后把所有的人加起来，然后分支某一个人，这样懂我意思吧？好，所以第一个对于第一个 event 来讲，它的 softmax 是第一个人除以第一个人的这个风险分数。exponential 之后除以把1 3 4 5 6 7 9，哎，这边是8、啊、不好意思，这边打错字了，这边是8，把剩下9个人把自己加上剩下8个人的 exponential 之后的风险分数累加起来，这个数字一定介于0到1之间，可以接受吧？那我希望这个数字越大越好，可以接受吗？不能接受，可以接受吗？可以吧，因为我希望第一个人的风险分数要比剩下所有人都大啊，
那什么样的状况下它会比剩下所有人都大？就这个数字就会很大，很接近一嘛。他自己很大，他是他一千，剩下人都是一，他们除起来就是很接近一嘛。所以我希望这个数字越接近一越好，越大越好，可以接受吗？以此类推 ，event two 也可以这样写 ，event three 也可以这样写 ，event four 以此类推，这样子我的求解目标就是这五个东西越大越好，这样可以接受吧？所以我的损失函数是不是写出来？我只要把它们累加起来，然后再加上个负号，这是不是就是我的求解目标了？好，当然啦，现在他们是几率，我们比较喜欢用乘的。我们累乘起来再加负号，这样子是不是就是我最后想要求的那个东西了？最小化，把这边累乘起来加负号，那这就是我求解目标啦，我就知道贝塔1等于多少啦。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其实就是这个东西其实就是 softmax 嘛。对吧，其实就是 softmax。softmax 的 loss function 是什么？是不是就是 m log loss 啊？那个我上节课教那个玩意啊， y 乘以 p，y 乘以 log p， 可以接受吗 ？y 乘以 log p 是我上节课教的 loss function 哦。我再给大家看一下。好 ，softmax。softmax 的这个函数长这样子，对不对？它的损失函数是长成这个样子哦 ，m log loss 是长这个样子，可以接受哦。好，好，那我们现在来，我们现在有 p 有 y， 那我要做 m log loss 就没有什么问题了嘛，只是要把这五项加起来比较麻烦而已，这样可以接受吧？好，所以我的求解目标是我希望这五个 m log loss 都同时最小化，那怎么样就把它全部加起来最小化，这样就可以了，可以接受吗？好，所以 Cox proportional hierarchy model 其实是一种多分类模型的变形，对不对？只是它要求解的损失函数本来 m log loss 只要做一次就好了，现在我要做 event 的次数的次，这样懂我意思吗？如果今天这个 sample 有100个 event， 那我就要做100次。可是这个交给电脑，你用回圈就可以解决了啦，所以不是问题。好，我现在要把它写成同一个方程式，这就有点难哦，请你看好，我到底在做什么事。我们知道，我们如果要有效率的解决问题，我就需要用个矩阵。我们来看一下我今天要怎么用矩阵哦，看着哦，我的求解目标是这样子，然后我先把 XB 的转至矩阵， XB 是不是就是每个人的这个 part， 这就是个人的 X 跟 beta 的向量内积，这是不是就是 XB？ 这可以接受，在求线性回归的时候我有跟大家介绍过这个东西了嘛，可以接受吗？我再到线性回归那边给大家看一下。好，这里看到了吧 ？XB 就长这样嘛，可以接受。好，好，那所以这就是每个人的风险分数，对不对？注意，这边是10乘10哦。如果今天你有100个人，那这个矩阵就是100乘100，这个 H 矩阵就是100乘100。好，那它的排法是这样子 ：beta 1 x 1 beta 2 x 2， 因为 beta 1是共用的嘛 ，beta 1是共用的，这样可以吗？然后是每个人有 x1 到 x10 嘛，对不对？这是每个人不一样的数字嘛。好，然后我们再定义两个 matrix， 一个是 label matrix， 就是一，这个在第一个 event 的时候，这个人是一嘛，对不对？这个第一个 event 的时候，这个大家都发生 event 就是一，这样可以接受啊。然后我们来看哦，在我这样子第一个 row， 我再跟大家讲的是。这是一种特殊的 coding 方式，
你不用，你现在不用管说到时候程式怎么写，你只要了解它原理就好。对于第一个 event 来讲，这九个人我是不是都要用？就第一个人跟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那第一个人是不是 Y？剩下是不是都是我都要用？这九个人我都要用，那我要放在分母的，这个是我要放在分子的，这样可以接受吧？对第二个人来讲，这九个人我都要用，这是放在分母的，这是放在分子的，这样可以接受吗？对第十个，对第三个人来讲，这个。这边是不是我不要用它，因为它没有发生 event。对第四个人来讲，这个人这些要放在分母的，这个是放在分子的，所以对于没有发生 event，它是不是全部都变零？整条都变零。这边有发生 event 就五条嘛，五条，然后我把对应的这个哪一个是要放在分子的，我把它标出来，这样可以接受哦。好，所以说我的 Y 跟 M。这两个矩阵的 coding 格式我已经定义好了哦。好，我们可以把整合式子整合起来。分子是不是 y 乘 m？y 乘 n 的话，是不是就只会留下分子那五个一、一二三四，然后跟这几个一，这样可以接受吧？这个放 m 乘以 y 是放在分子的，m 乘以 y。就是现在的一二三四五，这样可以接受吧？好，一二三四五，好，然后乘上 exponential，要乘上 exponential 的 hard ratio，哎、欸、不的 H 矩阵，你这个东西是每个人的 hazard 的嘛？每个人的 hazard 的 hazard 要 exponential 之后，所以这里 exponential H 就是我刚刚前面的。这个东西这样可以接受吧？好，然后，所以这是分子，这样可以吧？然后这是分母，这是分母，分母是 M 矩阵，M 矩阵就是直接就是这个东西嘛。然后乘上这个它的 H 矩阵的 exponential，分子的部分在这里，这样可以接受哦。好，来摆弱。by column 把它累积起来，这就是我的 loss function，我的整个整合式长成这个样子。我等一下就是要解这个，再是解它的梯度，解我要对这个 loss 求 beta 的偏导函数，然后我就可以用来做梯度向上法。好，你把这个式子你可以很容易的展开，因为它是 log 嘛，log 相除，所以你可以把它改成相减，这样可以接受吧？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因为微分最喜欢分开尾啦，对不对？你如果可以用加法的话，最好，除法很麻烦，对不对？所以刚好 log 你就把它拆成这两边。好，所以现在大家可以接受我的这个 loss function 长成这个样子吗？你不用，你只要了解概念就好了。你现在先不要管说程式怎么写哦，这个可能很难。那你只要知道。我其实这个 loss 代表就是前面这个意思，啊，前面这个意思，你如果听懂的话，你应该就可以理解我现在的求解目标是合理的。接着我要求它的偏导函数啦，这个偏导函数不好解，我们很快的跳过，我们很快的过去一次，大家听不懂就算了，反正我们只要知道答案就好了嘛，你知道梯度向法，只要用答案就好了，这样可以吧？好，来看着哦。我们直接求这一大串的偏导函数，我们可以两个分开微分，两个分开微分。可是问题是，这个两个分开微分，你可以先把 sigma 移到，就你可以把它放进去嘛，放到 sigma 里面。sigma 也是累加，我不需要特别去处理它，这样可以接受吧？好，微分之后啊，因为它的是一个，你对它，你是一个 log 嘛。可以接受吧？你的微分是一个微对 log 对 log x 取微分是 x 分之一，可以接受吗？对 log x 取微分是 x 分之一嘛，对不对？所以我先把 x 分之一写上来，然后再乘上，我再用连锁律哦，乘上对这一包取贝塔的微分，所以我在这里用了一个一次连锁律，这样可以接受吗？
这里下来这里，我用了一份连锁率，你把这个想成大 A 就可以了，把这个东西想成大 A， 大 A 分之对大 A 取贝塔的微分，这样可以接受吧？这是大 A， 这是大 A， 我在这里也是一样，这是大 A， 这是大 B， 大 B 在这，大 B 在这，所以我实际上取了，我实际上在做连锁率，这样可以接受吧？我这里下来这里，实际上我是在做连锁率哦。这里下来这里哦，这个比较不好为，就是你要知道一件事情，就是我要对 h 取 beta 的微分嘛。那这个 h 其实，这个 h 其实就是 xb 嘛，所以就是 b 丢掉 x 留下 x 就是 b 的系数嘛。所以我这里的微分其实就是把 x 放下来就好了，把 x 放下来。至于这边有一些什么按元素相乘，还是用矩阵乘法，这边大家不用管，这只是我去修正它的形状而已。这样懂我意思吗？就是你的矩阵乘法，就是需要形状的问题嘛。所以微分它本身是一件很简单的事。那这就是我们最后的答案哦，这是我们最后的答案哦。好，这个是我们最后的答案。那我是不是就可以用梯度下降法来解了？在我们求梯度下降法之前，我们要先取得 y 跟 m。那我这边提供大家一个函数，这是我自己写的函数。你只要直接用就好了。大家可以按贴完之后可以按 alt 0，把这函数缩起来。你不需要知道函数里面怎么写的，你只要把它当作是套件，一个套件这样就可以了。你把这个，我们是不是 x event tan， 你把 event 跟 tan 输入进去之后，你就可以得到 y matrix 跟 m matrix。 好，这样可以接受吧？这是我跟我们刚刚得到那个一模一样，这样可以哦。好， y matrix 跟 m matrix 就是长这个样子。那你不需要知道它里面怎么做的，这个程式写起来真的是很复杂啦，所以我没有要教大家会哦，我只希望大家有机会去用手工没有关系，把这两个矩阵写出来，这样可以了解哦。好，那我要做梯度下降法咯。来，你看我怎么做梯度下降法的，2000代码对不对？ lane rate 是 0.001， B matrix 现在是从其实随机起始值0开始。好，我刚刚的这个矩阵我总共要求多少东西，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要先求 H 嘛，对不对？这 H 一定是要先求的嘛，对不对？所以我来先把 H 求出来。H 等于 X 乘以 B 嘛，对不对？ H 矩阵 I 等于1的时候， H 矩阵，哎，我 B 故意给他一个数字好了，只要 0.2 好了，不然这样乘起来大家不会有感觉。我的H matrix 长成这个样子，这是同个人，这样可以接受吗？好，然后接着我先产生 P11 matrix， 它是 M 乘以 exponential HT， M 乘以 exponential HT 是不是就是这一包？这是 P11。 好， P11 乘以 X， 这是不是这一包？这样可以接受吧？好， P1 所以是 P1 乘以这个 P1 这一包嘛，乘以这个，这是 P1 所以，这样可以接受吗？好， P1 等于什么呢？这上面两个相除，这两个相除之后累加起来，所以就是这个矩阵，这样可以接受啊。好，然后接着右边这边就是多乘一个 Y 嘛，所以这里跟上面很像，只是多乘一个 Y，21跟1是非常像的嘛，只是多乘一个 y， 这样可以接受吧？好，然后接着这个2223意思一样，分子分母，分子除以分母，然后变成 P24。 好，然后接着两个要相减，两者相减是我的梯度嘛，对吧？它的梯度是多少？梯度是-1.87。 好，然后我是不是就得到了 gradient b？好，然后你看着哦，下一代的 B 等于上一代的 B 减掉 LR 乘上 gradient 的 B， 再除以样本数，这个相当于这个除以 N 啊，除以 N 意思就是
我要做我在做梯度下降法的时候，跟我的人调 running rate 意思差不多。好，我要做喽，求出来 0.255， 是不是非常非常接近前面的答案？前面的答案是多少？ 0.244， 不太一样，对不对？不太一样是正常的。我要跟大家讲的是，因为等一下我会讲为什么会不一样哦。我等一下，我在这边有讲为什么会不一样，因为我们的 data 里面有 ties。 什么叫 ties 呢？这样就叫一个 ties， 这两个人在同个时间点发生了事件。我们的处理方法是，我们的 event 1是这样定义， event 2是这样定义，这样可以接受吧？好，实际上 ties 是不好处理的，ties 是不好处理，而那有很多种处理的方法。那你用不同的处理方法，你得出来的答案本来就不一样了。所以 Cox Proportional Hierarchy Model 得出来的答案，没有人规定一定要完全一样哦，他们会很接近。你可以看 Cox PH 这里 ，Method 这里 ，ties 这里，他说我是怎么去处理 tie。这样可以了解我的意思哦。好，但是如果你用真实 data， 我们的真实 data 可能是没有 tie 的哦。好，我们只用前50笔。你看，我们用前50笔，我们得到的 sub data 是我们用 age 加 rate 去预测我们的这个 time 跟 death， 然后我们只用1到50笔哦。这个时候我们求出来的系数是 0.037、0.008， 这样可以接受吧？好，然后我们同样的刚刚的那一大串程式嘛，我们把它改成，我们只改前面几个数字哦，来，只改这里哦，我们只改这里，我们把 age 跟 rate 丢进去变 x matrix， 对不对？然后我们把 death 跟 time 把它丢进我们的 survival encode， 让它变 y list， 然后后面所有的程式嘛，我们全部照旧，我们来看我们的 b matrix。你看到了吗？答案跟前面一模一样，对不对？可以接受吗？好，所以我在跟你们讲什么意思，就是你现在应该知道到底我是怎么去解 Cox Proportional Hierarchy Model 了吧。我们来 summarize 一下我们目前所知道的资讯好了。第一个， Cox Proportional Hierarchy Model 它的方程式代表的一件事情，就是我先要求出一个 rescore， 我叫它 rescore， 这样可以接受吧？这个 rescore 的精确定义是，我这个人比上 baseline， 它的 hazard ratio 就是 exponential 的 rescore， 这样可以接受吧？那既然它叫 hazard ratio， 就代表这个人一定有个 baseline hazard。Hazard 跟 survival 的关系长这个样子，那在每一个时间点都有一个 Hazard， 这样可以接受吧？好，接着我要问的是，那我要怎么去解 Beta 1跟 Beta 2呢？我的解法需要用，我需要定义，刚刚那是定义预测函数嘛，对不对？那我现在总要预测定义损失函数吧。损失函数怎么定义呢？损失函数我们这样定义，我们先把人排起来，然后我们认为第一个人要比三到十个人风险分数来的大，第二个人要比三到十个人风险分数来的大，以此类推。好，所以我们可以定义出这样的一个方程式，我们希望这个数字越大越好，因为这样第一个人的数字就会比剩下三到十个人来的大很多，这样懂我意思吧？我们希望这个数字越大越好，这个数字越大越好，所以我们希望这几个数字越大越好。那这几个数字越大越好，这是不是就是 softmax？ 所以我们需要 mlogloss 这个函数来帮助我们进行优化。然后因为它有五个 event， 所以我要把五个 event 加起来，然后我把它编码完了以后，变成矩阵形式以后，我求它的偏微分，得到这个结果，用梯度下降法求解。好，所以说整个 Cox Proportional Hierarchy Model 的处理流程，大家有大概了解了吗？好，我现在给大家，这边没有练习题，
可是我给大家十分钟的时间，我希望大家可以把这边复制完了以后，试着用我的这一串梯度向法的 code， 然后得到这个数字，这样懂我意思吧？我希望你们体验一下，然后改改数字，然后去感受一下它的做法跟套件做的一模一样，这样懂我意思？但是你们不用学这套过程，你们只要懂原理就好了。那接着你们通常也是用套件去解决事情，这样懂我意思哦？好，那我们就给大家十分钟的时间练习。好，那这边我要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就是今天我们把 Cox Model 教完了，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 data， 我们的 data 是不是本来我们就已经注意到我们总共有四种东西需要预测，这边有五个 variable， 然后四种东西要预测。 AMI 是一个多分类任务，对不对？这个要用什么 softmax 的那个，就是 softmax 的 regression，我把它叫 softmax regression 啊，好不好？就是上节课我们教的东西。Potassium 这个是个连续变相，这 linear regression 可以做，对吧？然后接下来 LVD 零或一 logistic regression 可以做。最后碳跟 death 它合起来是一个 variable， 它是一个 information。这个 survival 我们要用 Cox model 来做预测。好，我今天要跟你们讲这些哈，是因为。就是我先跟大家讲一件事啦，基本上如果你今天要进行一个预测，这四种 type 啊几乎涵盖了 99.9% 的医学相关的任务啦。我讲 99.9% 齁，是因为那个千分之一齁可能现在还没有出现啦，因为我从来没有看过这四种以外的，这样可以吧？那可能未来会有，但目前就这四种。任何问题都可以转换成这四种预测，就要么你就预测这个病人的某个数值嘛，要么你就预测很多类其中一类，要么就预测它是 yes or no， 要么就预测它可以活多久，就这样而已。总共就四种 data， 这样懂我意思吗？我没有再看过其他种哦，就这四种。那你学到了四种方法之后，你发现哎，这四种方法你都对应到，你都学会了嘛，对不对？那每一种方法，像那个每一种方法，它的预测式跟损失函数都可以有很多变化哦。没有人规定一定都要这样做哦，只是我跟大家介绍了其中一种，这样可以接受。啊，不过就是这四种方程式你学会了以后，你应该发现了一件事情，就是它的右手边，它等号的右手边，其实都是贝塔零加贝塔 1x。对吧？长的都是这个样子。XB 也可以当作是 beta 零加 beta 1x 嘛，可以接受吗？所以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这些式子它都暗示着 x 跟这一坨东西的关系 ，x 跟 y 的关系，或是 x 跟log p 除一减 p 的关系，或是 x 跟这个 p 的 softmax 的反函数之后的关系，或者是这个东西 rescore 跟存活的关系，都是线性。什么叫线性？线性就是这个样子。非线性就是只要有平方或有不是一次式以外的关联性，就是非线性。线性就是一次，就是 n 元一次式，这样可以接受吧？不 ，n 那个不见得要多少都可以，但是它只有一次，那就是线性。你有没有注意到它的右手边都是线性？所以我们这四个礼拜主要在学的其实是左手边的变形，我们主要都在学左手边的变形嘛，对不对？去应对不同的任务，可是右手边它都是线性的。那如果 x 跟 outcome 的关系并不是线性的，而假设你现在是做这个linear regression， 你要用时间去预测一个小球从那个天空丢下来它的位置的关联性，它就不是线性嘛，它是一个二次式嘛。
对不对？那这样子的话，我要怎么样去改我的方程式嘞？我是不是要变成 y 等于 beta 零加 beta 1 x 加 beta 2 x 平方？我要改我的右手边嘛？可以接受吧？好，所以你现在已经知道一件事情哦，就是我们之前学的都是左手边，那线性要改成非线性，我就是要改右手边。至于要怎么改，这个后面我们好几节课又在教你如何改右边，但左边就固定了，左边就这几种了，不会再多了。这样可以哦。好，那我先教大家一个最简单的改法，就是，但这个改法我不会教你原理，我不会教你怎么算的，因为这只是一个最简单的改法，而且之后我们也再也不会用它了。这样懂我意思？我只是想要透过这个方法，很简单的跟你描述，其实 x 跟 y 的关系常常是非线性的。这样懂我意思吗？那我们后面会教你很多改变右手边的方法。好，我们来看一下，有个函数叫 PSPline，这是让我们给出曲线预测的方程的这个方法。PSPline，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我们现在在 data 里面，我们去预测这个，用 PR 去预测 potassium，然后我们用 PSPline 在 PR 前面给它一个函数括号起来以后，我们得到的方程式，它会长成这个样子。哎，等一下，怎么不见了？哎，怎么不见了？等我一下啊。好，这个是它的方程式，你发现了它这边是不是好多项啊？这好多项是什么？其实你也搞不太清楚，对不对？没有关系，我来教大家看。我们现在 less x 等于60到300，然后我们试着去用 fit 这个 model 去预测嘛，就从60到300我都要预测。那我现在就是看这两者 x less x 跟 less y 它们的关联性就长成这个样子，这就是非线性的关联性。P R 跟 K 非线性的关联性，这样懂我意思吗？好，那当然这个例子你会发现它是比较线性的，但是使用 PSPLine 可以帮助我们确认这两个变相的关联性。我们现在把这个 P R 改成 rate 好了，我们来改 rate 看看。它就不能从60开始了，它必须从这个假如说它必须从10到200好了。为什么从10到200不行？哦，这边是 rate。好，你看到了吧？它关联性长这个样子，这样可以接受吗？好，那这个它的形状长什么样子，这个不重要了。我想要告诉你的就是，这个就是这 PSPLine 它可以去检查，它可以去做非线性的关联性。也就是说，你在用套件的时候，你只要在你的右手边加入这个 PSPLine，你就可以允许它去做非线性的预测，这样可以接受吧？啊，我再强调的是哦，我这边不讲原理哦，好不好？因为这个方法很快就会被淘汰掉了。好，那你用 Cox 或者说 HaModel，你一样可以这边用 PSPLine，这都可以。这个函数很好用，在 GLM 或者是就是反正做逻辑思维什么什么都可以用，就是直接把它加进去就可以了。好，如果你要预测 rate 跟死亡率的关系，你会发现它们的关联性长这样子。哎，这是合理的哦。大家想一下，心跳越慢，是不是就越容易死？这很正常的。心跳在某一个区间内，大概就是60到80下，它死亡率是最低的。心跳很快也是很容易死的，没有人动不动就心跳很快。这样懂我意思吗？心跳快慢跟死亡率的关联性，应该是
我们应该是有一个安全心跳的区间。那太低跟太高都容易死，这样可以接受吗？所以这样是不是我们就画出来心跳跟死亡率的关系应该是长成这个样子？好，那你发现了一件事情，这边有个叫 DF 的，这个 DF 哦，这里没有，这里有个 DF 哦，这里也是不是有个叫 DF 这个参数？ DF 是什么参数呢？ DF 是 degree of freedom， 它意思是说，如果这边是写，这边如果我给大家看，我如果给大家给40的话，我们画出来线长成什么样子？哎，它是不是锯齿状很严重？那如果我们这边只有2的话呢？它是不是几乎没有非线性的感觉？所以这个数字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件事，我要允许它多不非线性。这样听得懂我的意思吗？就是如果这些数字越大，它就越非线性。如果数字越小，它就越线性，这样可以接受吧？那这是不是一个要调的参数？什么叫要调参数？就是我不知道数字多少比较好，我不知道 rate 跟 outcome 的关 ，rate 跟死亡率的关系到底是多少比较好啊？好，各位同学，我问一下，来开放，我们今天都没有加到分，请问一下，这样比较好？还是这样比较好，还是这样比较好。这样啊，给理由，理由给出来就加分，加一分，快点。如果自由度太高的话，它会不会就是 overfitting？ 你说像这样 overfitting， 那怎么检测 overfitting？ 忘了，来，好，没关系，加一分，还有没有要讲？哎呀，讲很好。测试组，好啦，你就加一分了啦，好不好？不要加太多，你已经加很多分了。好，这个，对啊，你可以用不同的自由度下去产生不同的 model， 然后把它拿到验证组上面去试试看谁比较准。这样懂我意思吧？就是你把 data 分成 training、validation 跟 test， 然后你可以试试看到底 df 等于多少的时候。用在 validation set， 它的准度最高嘛，那一定就是它最好，对吧？那最后我们再把那个结果放在 test data 上面，看 final 准确度是多少，这样懂我意思吧？好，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练习二。好，不过我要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啊，这个就是照道理来讲，现在应该让你们练习，可是因为今天老师3:10要开一个会。所以说我今天直接带着你们解答案，然后剩下时间给就是等下3:10留下来，你们可以继续，好不好？但是我要先带你们 run 过一次，我先带你们 run 过一次之后，你就要知道说实际上我们是怎么做的。我们现在可以直接先用 age 跟 rate 来预测，然后在 validation 上面去做预测，预测完之后我们可以得到一个 c-index， 对不对？这个时候我们得到的 c-index 是0.74，这是 baseline 的准确度。好，那假设我们可以允许我们的 DF1 从2到 5， DF2 从2到 5， 那我们就可以算出一个，我们就可以把就是我们就可以 result， 我先给他看一下 result data， result data 现在22的时候我想要把它的那个 c-index 填进去，23的时候我把 c-index 填进去，我可以这样子一路填下去嘛，对不对？好，我在这里我就会做回圈 ，i 从1到最后，然后我把 df1 跟 df2 填进这个 model 里面，然后得到这个 fit， 我要看看它在 validation set 上的这个 c-index 是多少。我最后是不是可以发现这个 table 发现 c-index 最高的地方在哪里？是不是这个？哎，不对，我看一下，最高是他吗？最高是他吧，就44的地方是最高，对不对？所以这个数字是不是大于前面这个数字？所以代表 df 等于4的时候可能是最好的，对不对？可以接受吗？所以
我就可以在测试组上面去发测试组上面去比较。注意，我在测试组上只能做一次哦，我不能做很多次，然后在测试组上再做一次哦。好，哎，0.76，哎，比起线性的，是不是真的变好？这样懂我意思吧？所以他们两个跟奥康的关系真的是非线性的。好，注意，参数多条一定会造成验证组的准确度上升，是否一定有效，一定要看看测试组上的结果。也就是说，你在那边随便选，你这边比说44是不是比33好？哎，抱歉，不一定哦，你要在测试组上做才可以。可是现在测试组又不能做太多次。你在测试组做太多次，那是不是你又把测试组当验证组？所以测试组你必须有假设的做。我现在就是要比较这个是这样调是不是大于线性，有非线性的假设在里面是不是大于非线性的假设线性的方程式？我就这样做两次，在测试组上比，好，结果是有，那就是对，就是有，这样懂我意思吧？好，那基本上啊。我上课就是上到这，我大概给大家，等一下给大家练习一下。大家现在发现一件事，就这 DF 你好好去调它的参数，你的 model performance 是会上升的哦，而且它的上升是有道理的上升哦。为什么我前面要跟大家强调这一件事情，就是这个样子，就是 rate 心跳跟死亡的关联性，那当然是非线性的啊，对不对？因为你们都知道，心跳可能60-80下是一个比较理想的状态啊。这样懂我的意思吧？所以说他们当然是要用非线性的关联性去解。我在这边想跟大家强调的是两个点。第一个，大家要知道调参数很重要，因为你给不同的参数，那个 model 的 performance 是不一样的。所以你们未来在交期末作业的时候，你们可能会花很多时间在调参数上，只是你们现在还不知道有多少参数可以调。这样懂我意思吗？后面我会教大家很多调参数的方法。第二个是，就是你这个就是非线性的比起线性的，正常来讲，非线性比线性都有绝对优势。为什么很正常？因为非线性，你线性就限制了很多可能性啊。那非线性比较自由嘛，对不对？那你要预防这个太自由造成的 overfitting， 你就需要用资料科学的那一套整个流程，在验证组上决定最佳模型，然后最后在测试组上只能用一次，这样懂我意思吗？好，所以说啊，我要跟你们这两件事情你们一定要带走。另外就是你要记住，我们已经教了四种 model， 这四种 model 分别对应到四种 outcome， 这件事是需要学的。那我们下一节课开始就会教大家机器学习。机器学习，我们下一节课的 title， 注意，你看这一节课的这个这一节课还叫人工智慧基础6，对不对？到下一节课就换课名哦。先跟大家剧透，下一节课就叫机器学习概论1咯，好不好？因为机器学习跟人工智慧基础最大的差别就在线性跟非线性上。好，那我今天上课就上到这里，我们再给大家时间一些时间练习。